陈先生，CSD 啊，含保护框啊，按好哈，开电源，遥控器打开，往上往下，对平这是上面一键起飞，一键降落，按着，按下去，飞低一点给你看，好听声音我们看一下好，让它降落了好，一键降落，按下，降落了，好 ，OK。